咱们这一家这个窗台石，我看还是没有装啊。哎，这个边已经处理完了，但是窗台石还没有装。你看现在基本上装窗台石的这个时间已经有点拉响这个小警报了，对吧？因为这两天也是我们陈师傅在这边刮腻子的第二遍腻子了。第二遍腻子刮完之后就晾着了，是吧？所以说这个窗台石啊，最近应该来装了。另外趁着这个机会啊，跟我们油工这边陈师傅这边啊，咨询一下，就是装窗台石的这个时间。你说装窗台石最好的时间是什么时候？刮完第一遍腻子最好就装上。刮完第一遍腻子最好装。2遍腻子起来了，到时候我们该补的能补起来。对，最主要的是能补起来啊，因为这个窗台石装完之后还需要咱们油工师傅的收尾，所以说什么时候装窗台石效果最好，这个最方便，最不背工，我们油工师傅是最有发言权的。刮完第一遍腻子装最好，刮完第一遍腻子正好有那个放车几天时间。就是有缝的地方刚好能招呼招呼，是吧？对。其实是你说的是第一遍腻子，只要咱们油工进场，他都可以过来装窗台石，啊，都可以。最晚的时间应该就是打磨之前。对。因为这个打磨的时候你再不装，后期再装的话就耽误事儿了，并且处理的效果就没那么好了，是吧？所以说你看这个装窗台石的时间啊，最佳时间给大家做一个总结，就是我们油工师傅进场之后，最好是第一遍腻子刮完，第二遍还没有刮，在中间晾晒的这个阶段，这是最好的时间。这样装完窗台石，一旦后期这个窗台石边边角角的地方再有这个缝隙的话，我们师傅们在做第二遍腻子的时候，刚好就给一带，是吧？对，把该弄的缝隙该补的补，然后该填的填。后期它是这个刮二遍腻子的时候，它是一次成活的，也不容易出问题啊。另外这个油工这边也好干活，这是我们说的这个油工说的这个窗台石安装的一个最佳的时间。